2021年5月23号的凌晨，江西地产界的扛把子张新民在位于南昌的办公室里被刺杀，年仅57岁。而这位刺客竟然是和他有30多年交情的好兄弟。欢迎来到凡有所想，我是小凡。张新民原本是一个没有任何背景的普通人，经过多年经营，他成了南昌市有头有脸、黑白通吃的亿万富豪。但当他把手伸向曾经的好兄弟时，却遭到了致命的反击。有人说这是一场农夫与蛇的悲剧，也有人说这不过是一场咎由自取的黑吃黑。随着对案情的深扒，一场关于信任、背叛和利益争夺的戏码浮出了水面。2021年5月22号深夜，江西南昌遭遇了一场罕见的大雨。博泰投资集团的总裁张新民在完成一天的工作后，回到了博泰江滨小区。这是博泰开发的地产项目之一，博泰集团的办公室就设在该小区一栋住宅楼的1层和2层，而张新民的住宅也位于此地。当他抵达小区时，已经是凌晨12点30分了。张新民让司机先行离开，随后和副总裁李向东走进了办公室的茶水间，继续谈论工作上的事。大约半小时后，张新民会见了一位密友，昔日的好兄弟楚小强。楚小强在茶水间坐下后，副总裁李向东便退出了茶水间，回到了办公室，以免打扰二人的谈话。然而大约10几分钟后，李向东在办公室里听到了茶水间传来的异常响动。他立刻打开门查看，却发现张新民和楚小强之间爆发了激烈的肢体冲突。张新民已经倒在地上，而楚小强正压在他身上，手持利刃反复刺向张新民。李向东迅速冲上前，一把抓住楚小强持刀的右手，奋力夺下了刀子，然后用力把他从张新民的身上拽开，将其压制在地。然而楚小强动作迅速，左手伸进衣服，又摸出了一把刀子朝李向东快速挥去。李向东试图再次夺刀，楚小强趁机挣脱束缚，起身往外跑去。李向东没有追赶楚小强，他看到张新民倒在血泊当中，于是立刻拨打了110和120，随后又给住在楼上的家属打去了电话。很快急救车和警车接踵而至，张新民和李向东被紧急送往了医院。张新民因心脏部位遭受6处刀伤，最终抢救无效，不幸去世。而李向东虽然身中数刀，但在经过10几个小时的抢救后，幸运地脱离了生命危险。警方抵达现场后，前台工作人员反映，楚小强进入公司后并未离开。根据这一线索，警方随即对整个办公区域展开了仔细搜查，直至凌晨3点过，警方在1楼办公区发现了楚小强的尸体。调查发现，在2013年，凶手楚小强曾向受害者张新民借款高达1.2亿元，约定的借款期限为1年，但时至今日，楚小强仍未完全偿还这笔债务，最终导致这场经济纠纷升级为一起仇恨犯罪。也就是说，张新民曾对楚小强施以援手，而楚小强不仅不知恩图报，还拖欠债务，甚至恩将仇报，俨然是现代版的农夫与蛇。但深入挖掘两人之间的纠纷后，才发现真相远比我们想象的更复杂。受害者张新民出生于1964年，是一位白手起家的亿万富豪。21岁时，他从江西银行学校毕业，随后在南昌工商银行做了2年的柜员。因为不甘于平淡的工作，他辞去了铁饭碗，南下广州下海经商。但他一没资金，二没背景，想要发家只能从小生意开始做起。他尝试过许多行业，卖过很多东西，比如电子产品、酒水、香烟等。真正让他赚到第一桶金的是贩卖香烟。当年他在广州卖香烟时结识了楚小强。据共同朋友回忆说，张新民和楚小强的关系很好，经常一起出去玩。到了1994年，张新民带着赚到的第一桶金回到了南昌。他照搬广州、深圳的娱乐方式，在南昌创办了一个亚洲歌舞厅。舞厅的生意迅速火爆。3年后，张新民成立了博泰实业有限公司，将歌舞厅升级，开了一个叫做2001歌城的夜总会。
2001歌城以其奢华的装修、一流的服务以及美女陪唱，迅速在南昌声名鹊起，成为了达官贵人的聚集地。1998年，歌厅来了一位贵客，时任江西省公安厅副厅长的徐小刚。当时，徐小刚穿着便衣前来唱歌，张新民一眼就认出了对方，不仅安排了顶级套餐，还给徐小刚免了单。徐小刚非常满意，和张新民相谈甚欢，从此成了夜总会的常客。这个徐小刚可不是一个简单人物，明面上他是一位扫黑英雄，但私底下却结交了南昌有名的黑老大熊欣欣。徐小刚对女人没有丝毫抵抗力，喜欢出入高端会所。为了包养情妇，他开始收受贿赂。张新民曾给他送过50000元的现金、10000欧元的现金，以及总价值180000的两块手表。自从有了徐小刚这座靠山，张新民就在南昌混得风生水起，黑白通吃。然而好景不长，2007年4月，徐小刚倒台了。他因为受贿1400多万、非法持有枪支，被判处了无期徒刑。不过神奇的是，和徐小刚有过利益输送的张新民却没有受到任何牵连，可见此时的张新民已经在南昌积累了深厚的人脉。他利用这些人脉在各个行业做起了生意，而真正让他在江西成名的是房地产生意。在2000年，张新民组建了博泰房地产开发公司，靠着手里的关系疯狂拿地做项目，开发了不少在南昌知名的项目，比如当年的华东国际工业展览城是江西最大的摩托车五金城，再比如象湖威尼斯、魏玛峰上、江滨威尼斯、凡尔赛宫、生命树、湖运天城等，都是南昌知名的住宅小区。这些项目让张新民一举成名，成了江西省房地产协会的会长、江西省工商联副主席以及江西省人大代表。2013年，在张新民的事业如日中天的时候，好兄弟楚小强向他借走了1.2亿。楚小强比张新民大一岁，初中文化，虽然也在做生意，但却是监狱的常客，在案发前就有很多的前科。与其说他是商人，不如说他是在道上混的，江西方言称之为打罗汉。2013年，他向张新民借款1.2亿，期限为一年。这笔钱分四次从博泰集团打到了楚小强指定的卡上。第一笔是500万，月息3%，相当于年息36%。第二笔1500万，月息2%，年息24%。第三笔2000万，年息22%。第四笔8000万，年息也是22%。其中只有2000万，也就是前两笔钱是博泰集团的自有资金，而另外1亿的资金是博泰集团以19.7%的年息向第三方公司借入，然后以22%的年息转借给楚小强的。所有借款的还款方式都是按月支付利息，到期还本。为了这笔借款，楚小强把他名下的南昌德川实业有限公司的85%的股权作为了担保。可即便有担保，博泰集团的财务和法律顾问还是不同意借这笔钱，因为楚小强并未告知资金的真正用途。最后是张新民一个人拍板决定把钱借给了好兄弟。但借钱容易还钱难呀。楚小强在2013年5月到10月期间按月支付了少量的利息，共计392万，之后就再也没有还过任何现金。有人推测，楚小强是拿着这 1.2 亿去放了高利贷，因为那些年他一直在以此为生，估计是资金放出去收不回来，所以才没有按时还款。而除了这笔 1.2 亿的借款，张新民还给楚小强做过一次担保人，帮助楚小强从江西银行贷款了2700万。后来楚小强无力偿还，张新民承担了连带责任，替楚小强还了这笔债务。而为了给张新民一个交代，楚小强想到了一个不正当的办法。张新民的手上还有两个软柿子，可以榨取一波价值，这两人叫周干香和魏云辉。2012年，张新民收购了两人的公司，还没有支付相关的费用，总计5900万。楚小强和张新民商议决定，如果他能把这笔钱给免了，就可以同等抵消他的部分欠款。于是在2013年12月，周干香和魏云辉被迫签下了一份确认函，承认欠楚小强1650万的债务。楚小强随即将债权转让给了博泰集团，
博泰集团又利用这笔债权抵消了之前未支付的收购款项，成功实现了空手套白狼。事后张新民担心两人报警，就指使楚小强带领十多个小弟对二人进行恐吓，导致周干湘不得不逃到外地避难。2014年10月，张新民和楚小强故技重施，再次逼迫周干湘和魏云辉签署了3000万的欠款确认函。到了2020年7月，两人再次出手，又夺走了1200万。至此，张新民欠下的5900万收购费几乎全部抵消了。在最后一次签署确认函时，张新民得意地说：“你们的5900万就属于我了，给你们100万，这事儿就算了结了。”随后，他分别给周干湘和魏云辉转了50万，还让两人写下了收据。至此，楚小强欠下的1.2亿借款也总共还了6242万。不过，对于最后一笔1200万的债权，张新民却不承认他收到过。不仅如此，张新民还企图进一步榨干楚小强。楚小强怎么也没想到，当初他和张新民对别人使用过的那些计谋，最后竟然会落到自己身上。2020年12月21号，楚小强在微博发布长文，实名控诉张新民对他强取豪夺，侵占他的财产。楚小强声称，在2013年，他向博泰集团借了1.2亿，将他所持有的德川公司的85%的股权作为了借款担保。当时，德川公司的主要资产是一处商场，总面积1612平，位于中山路爱建商场1层。楚小强拥有85%的份额。他按照张新民的要求，在工商局把手中85%的股权过户到了张新民指定的罗勇名下，并且在过户后3日内，把德川公司的证照、印章、财务资料以及商场地产相关的文件全部交给了张新民。由此，他陷入了张新民的圈套。张新民利用德川公司的文件和印章，伪造了一份保证合同，将德川公司另一名股东姚福清名下的15%的股权也作为了楚小强的借款担保。紧接着，在2015年7月，张新民又将原本属于楚小强的85%的股权以10万人民币的价格出让给了其他人。楚小强认为这笔担保资产价值超过2亿，最终都被张新民占为己有。而他的担保资产加上之前抵消的6000多万元还款，已经足够偿还1.2亿的本金和利息，但没想到张新民竟然还不放过他。2015年7月，张新民向另一家公司江西供奉营销管理有限公司借款1.2亿，用德川公司的股权作为担保。到了还款日期后，博泰集团一分钱没还，导致供奉公司上诉到了法院，让楚小强来代位清偿这笔欠款。也就是说，因为楚小强欠博泰集团1.2亿没还，现在博泰集团又欠别人1.2亿，所以博泰集团的这笔欠款就直接转移到了楚小强的头上，让楚小强直接向供奉公司还款。这样的操作从法律上来讲合理合法。博泰集团拿出证据表明，楚小强最后一次还款在2014年10月22日，总还款金额为5042万，但这1.2亿的借款一年的利息就有4100多万，扣除利息后相当于只还了900多万的本金，所以楚小强还欠博泰集团大约1.1亿的本金。这笔钱从2014年10月之后，按照24%的年息计算，到2017年7月，总共累积了7000多万的利息，所以楚小强欠博泰的资金高达1.8亿。博泰把这笔债权转让给了供奉公司，要求楚小强清偿博泰欠供奉的1.2亿元。楚小强对法官说，张新民伪造合同，侵占了他在德川公司的股权财产。但法院认为，当初借钱时虽然双方签订了保证合同，但楚小强不能提供证据证明双方履行了合同。我个人的理解是，在德川公司的股权转让后，楚小强没有要求对方签署相应的接收文件，所以不能证明这次的转让是为了履行保证合同，也因此德川公司的股权无法追回。庭审结束后，楚小强还不上钱，供奉公司就申请强制执行，将这笔欠款认定为楚小强和妻子熊云林的共同债务，因此法院依法查封了夫妻俩的银行账户，冻结了6000多万元的存款。
妻子熊于宁因为承受不住这样的压力，在2020年10月15日和楚小强离了婚。楚小强呢，也因为压力过大，患上了哮喘、胃炎、癌症、肝囊肿等多种疾病。最终，面对妻离子散、疾病缠身、一无所有的结局，楚小强的精神逐渐崩溃，万念俱灰。他将事情经过发到微博上，实名举报张新民为富不仁、坑蒙拐骗。可让他没想到的是，这篇文章并没有引起太多注意，张新民的名誉也没有受到影响。他知道自己已经失去了所有对付张新民的手段，只剩下了肉搏。于是他多次打电话约张新民见面，但张新民因为工作繁忙多次拒绝。直到2021年5月22日，张新民终于答应跟他见一面。于是在5月23日凌晨，他抱着必死的决心，手持尖刀与张新民同归于尽。从博泰集团的财务数据来看，2017到2019年间，博泰每年的净利润只有3000到4000多万。截止2019年底，博泰的总资产虽然有 8.8 亿，但现金流却只有3400万，短期借款就占了 2.56 亿，说明资金的流动性较差，博泰的盈利能力并不强。这些数据从侧面解释了为何张新民会频繁采取强硬手段来获取更多的资金，因为博泰本身就面临了生存危机。好了，以上就是目前所能查到的案情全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下自己的看法。如果你喜欢这类视频，别忘了点赞和关注我的频道。